来到乌克兰历史古都利沃夫，广场上矗立的雕像以防火泡棉包住，街道附近建筑的彩绘玻璃窗也以木板包覆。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发动战争以来，许多城市被摧毁，乌克兰历史古都利沃夫居民为了保护文化资产，与市府人员及建筑工人携手组成团队，展开文化保卫战。这座拥有750多年历史城市是乌克兰的艺术中心，拥有许多古典建筑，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世界遗产名录。保护古迹的相关人员表示，因为不忍见到一生工作成果被破坏，必须积极采取行动捍卫文化遗产。张社综合报道。